来继续来看嘉义市真出名的文化路夜市，二半暝3点发生火警，因为是铁皮厝，火是炭着真紧，安尼规排7间的店面一大久啊烧了了。其中有一间卖豆花，是真侪在地人种做囡仔食到大汉，即摆烧掉了，在地人心真痛，讲真可惜。 发生大火，真紧就甲商场烧起，阁有大量的浓烟，加上装潢落落的声音。铁皮起的建筑，火火烧甲真紧，上局嘛加派人车到场，赶紧报水线内防火灌救。火警就发生伫嘉义市有名的文化路夜市内，半暝3点，文化路和延边街口的建筑熊熊大火烧起来。因为它的2楼以上都是有大量的装潢，就是有大量的装潢。 导致了大迅速快速的一个燃烧。住伫附近的民众闻到臭火大味，赶紧投声报警。有店家怀疑导火点是新开的叶宝昂啊鸡店。我在猜是他的那个新装的冷气，有人有听到有怪怪的声音啊。火洪拍花了后，有几啊台重机具进驻开始乌进行处理。规排店家即马拢敢若剩大乌的厝壳，其中嘛包括这间有名的豆花店。 用豆冷取代汤水，真有特色的在地美食，真细但煞有够人气。搁捌登上映因平台 Netflix 的美食纪录片，想袂到即摆因为火烧，甲在地人的记忆嘛对咧烧起。含过去相比，即马规排店面7号拢互大火烧起，导火详细原因，我会进一步调查。 华视新闻看起来，赶快订阅我们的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最新最及时的资讯要提供给你。